先是她杀了丈夫和姐姐，悲惨地结束了一生，这一世却被慕云瑶一个小小的举动改变了命运。天色阴沉，忽然大雨倾盆落下，慕云瑶正要关窗，忽现一道红衣身影从迷云房门口走过。慕云瑶一惊，这道身影貌似是她，她连忙走到楼下拿了油纸伞追了上去。红衣身影仿佛漫无目的，在大雨中走得踉踉跄跄，一直感觉到头顶上的雨水消失，才蓦地回神，转身看到努力为他撑伞的慕云瑶。夫人，雨太大了，到霓云房暂避一下吧。淋雨的是宣抚使夫人丁月兰。丁月兰换上干净的衣服，喝了杯姜茶，脸色这才红润了一些。沉默了片刻，丁月兰神情忧伤道：“没想到只见过一面的陌生人，比朝夕相处的枕边人有人情味。你看我落魄至此，难道就不好奇发生了什么吗？”慕云瑶转头莞尔一笑，若说不好奇，那定然是撒谎。只是若夫人不愿意开口，我若问了便是强人所难，若夫人愿意开口，又无需我询问，所以便选择不问。丁月兰被他的说法引得扬了扬唇角，却没等笑意展开，便疏忽隐没了下去。我和大姐并非一母所出，但小时候姐姐为了救我落下了池塘，导致身体瘦弱多病，从此我便将她当成了自己的亲姐姐，之后更是多年仔细护持，甚至为了她生生扭转了自己的性子。说着丁月兰沉默下来，身上有一股浓重的悲凉散开，好一会儿接着开口：谁能想到这人心是世间最容易变化的东西，你以为的姐妹情深，你以为的夫妻伉俪，全都如烟云闭目，等到有风吹来烟消云散才看清，不过狼藉一片。慕云瑶没有贸然插话，看着丁月兰陷入了前世的回忆。前世她上街游玩，看到拉着丁月兰的囚车从街上驶过，当时丁月兰一身囚服，狼狈之极，可她的眼中却带着爽朗而坚定的笑意。从周围人口中得知，她是杀了自己的丈夫和姐姐，她丈夫和姐姐暗通款曲多年，还暗中给她下了绝育药，何某搬空了丁月兰的所有嫁妆。后来才知道那姐姐并非自己的亲姐妹，丁月兰心情好了许多，眼中有了一丝难色。穆姑娘，这么晚打扰你了，这便告辞了。穆云瑶拿过油纸伞送上，这把伞虽然简陋，但到底也能遮挡一时，夫人便随身带着吧。丁月兰郑重接过，眼中闪过感激，多谢你。穆云瑶始终带笑，困境中一点微小的善意，说不准便能救一个人于水火。她心生不忍，只希望这位可怜人别重蹈前世的覆辙，为了那么些个人赔上自己的性命，一点也不值得。夜色所有人都已睡去，六两依然抱着剑守在慕云瑶门口。上次那个男人，他竟然无法伤到他分毫，让他很是挫败。慕云瑶不知是不是因为想起了往事，这一夜梦境缠绕，让他仿佛又回到了前世孤独无依的境地。正痛苦挣扎间，忽然感觉两道力芒射在身上，让他一个机灵，猛地睁开眼睛，惊叫一声。六两猛地睁开眼，听着里面逐渐平稳的呼吸声，这才放心。接下来几日，一道消息犹如惊雷般在静陵城内炸开，有人将采月阁掌柜谭鲁大战田产，私放栗子钱，闹出人命等罪状告到了衙门。越王没想到慕云瑶的动作还挺快，主审的县令性情刚正不阿，定然会严查下云，到时候金陵城的采月阁怕是开不下去了。